说好老师天天带着女学生游山玩水，你就不怕人家老公吃醋吗？哎呦，我就不会把人家老公也一起带上吗？这不来了，哎呀，辛苦了阿祖。不辛苦，郝老师，应该的。你老公还会弹琴呢？是呢，韩哥，其实他是个尤克里里老师。哦，厉害厉害。One, two, three, go。莫說青山多障礙，風也急，風也勁，白雲過山峰也可穿成。莫說水中多變幻，水也清，水也靜，柔情似水愛共永。未怕江風吹散了熱愛，萬水千山總是